阿谦今天又来分享这3个通病了。这是一台16年的 Model S 欧标的车子啊，车子现在故障现在是无法充电。我们来看一下故障提示，然后点到这里通知。故障提示有2个，一个是 CP W2.0.9 无法充电需要检修，未检测到充电端口组件；第二个是 CP W043 充电端口传感器故障。这个是 Model S、Model X 欧标的车子的通病，10台车、9台车都有这个问题啊。这个故障的话也很好维修，几百块钱就能搞定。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这个是欧标的车的一个设计通病啊。我们现在准备把这个充电端口拆下来，你们一看就明白了，很简单。趁着这个维修这个充电盖板的时间啊，我们来科普小知识啊。怎么区分你的车是欧标还是国标的？国标的车跟欧标的车怎么去选择？如果是你买二手车的话，像这个充电口集成在尾灯上面的，这个是欧标的车。像这种欧标的车充电的话是需要一个转接头的，要不然充电是充不了。然后国标的车呢是充电盖板是在叶子板上面，单独有一个充电盖板，不需要转接头。像你们如果说买二手车的话，是买国标的好还是买欧标的好呢？这个欧标的应该是比国标的它年份的应该是要便宜1万多块钱啊。但是这个欧标的故障率啊，至少是国标的5倍都不止。欧标的车呢，充电盖板容易坏，然后里面的充电底座也容易坏，充电器也容易坏，是吧？如果说兄弟们预算多的话，还是推荐买国标，不推荐买欧标，这故障率太高了。现在我们的1号男技师阿超啊，已经在对这个充电盖板进行拆解了，马上拆出来了。阿超，像你平时维修这个充电盖板大概要多长时间？半个小时。半小时就能拿定是吧？好的，现在已经下起小雨了，马上把充电盖板拆出来给它修好。充电盖板已经拆出来了，整个这个口可以很明显看到里面进水凉化了，所以说呢，咱们也选择把这个盖板进行维修啊。里面就是一个小马达加一个小线路板，这是能修得好的。如果是您节省时间的话，直接来一个拆车的啊，这玩意不贵，几百块钱就能买得到，是吧？直接给它更换掉，省事，一步到位。看到没有？这充电盖板拆开了，里面黏黏糊糊的，进水了。这个盖板的话是一个通病啊，这个就没有再修的下程了，我们直接替换成一个，替换一个拆车就行了，几百块钱就能搞定，便宜又省事啊。拆车线，那我们现在就准备把这个拆车的更换上去，看一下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啊。咱们的充电盖板已经换完了，但是它还是有这个故障提示，不用慌。我们先用我们的原厂电脑，先诊断一下，看一下怎么个事。先跟车辆进行连接，将我们的车辆进入无线模式。OK， 当这个圈圈出现一圈横框的时候，那我们的这个主机就已经进入了无线模式。我们然后再来看一下故障提示啊。OK， 我们看到故障提示相关的有2个，一个是 CP 充电盖板打开，第二一个就是这个未检测到充电端口组件。无法充电，问题不大。我们来给它匹配一下。先这个充电接口门的校准，我们等它校准完，看一下故障提示还存不存在。好 ，OK， 过程已经完成了啊。端口盖板匹配完成，故障提示消失。充电测试一切正常。